达到这样一个公平。那就不达到，就很难达到这样的平衡，而且你达到了，即使你的公平和效率好像看似平衡的，可是你也没有考虑我方所说的成本问题。对，这方面有。我的问题是你们的矛盾如何产生，但您没有回答这个矛盾。没有产生矛盾啊！我方说你之前的版本公平好像还多明显的，没有关系，效率不行。可是你现在的版本公平好像削弱了，效率好像没有关系，这方面没有影响，没有关系。在这点上，我和对方3面达成共识，就我相信底下的评委和观众听到了。最后一个问题，对方辩友说台湾证券化率很高，对吗？对啊。跟美国比很高，美国的经济总量有多大呢？这个请对方辩友告诉我。肯定比台湾大很多吧？可是它是比值哦，它是比值。对，是比值，但这种比较我们说有意义吗？台湾是不是更应该跟韩国比呢？那我们就来比一个有意义的吗？对方辩友，就是那个比我们能比一个有意义的吗？对方辩友。那您的意思就是这个比的没意义吗？不是，不是这个是有意义的，但是我想澄清。谢谢对方辩友，谢谢。请反2上台申论。谢谢评委观众啊，刚才被对方一遍的微笑杀伤了，现在冷静一下，梳理一下对方辩友的思路。对方辩友啊，您开始说了这样一个问题，您今天的论证思路是这样的，说台湾今天对股市的依存度很高，然后今天开证所税呢，就会打击这样一个市场。因为依存度高呢，我们不能打击市场，我们就要呵护它，所以我们不应开征证所税，是这样的吗？然后你又举出这样一个图表，图表上呢有整个台湾的这个依存度以及美国2个交易市场的依存度。我觉得您这个数据颇带怀疑啊，为什么您拿台湾一个地区和美国2个证券交易所来进行比较呢？您不应该拿台湾地区和美国进行比较吗？那倘若将2个证券交易所的这种交易量累计起来，它是不是美国比台湾对外资的依存度更高呢？我觉得您这样应该给我们这样一个解释。那么如果美国依存度更高的话，那为什么美国现行还在开征这个证券交易所得税呢？而且还有这样一个例子啊，美国从1913年就已经开征证券交易所得税，而1973年美国股市下降的时候，人家也没有停征证券交易所得税啊。还有第2个问题，对方辩友今天追着我方不断问，你方这个条例有问题啊？对方辩友，您知道吗？从1913年到1984年，美国这个证券交易所所得税经8改，我们说不能说是您指望着税收就能达到一个单纯的税收就能达到一个什么样的目的？我觉得这个逻辑还比较极端。我们说这个政策是先有，然后再不断的完善，您不能指望它一步到位啊。之后呢，对方辩友您一遍说这样一个问题，说公平和效率是一个鱼和熊掌的问题，但我倒觉得今天您把这个问题极端化或者对立化了。您公平和效率在我们这个证券交易所得税当中并不是一个鱼和熊掌的问题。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们说开征证券交易所得税，它根本目的是什么呢？不是为了聚敛财政收入，它的目的是为了租税公平。而这个租税公平，我们怎样探讨这个租税公平呢？我觉得我们就应该站在一个比较权衡他们2个利弊的这样一个角度来看。我想我方一辩已经说得很清楚了，就是我们这个租税公平，有的时候并不能说因为它有成本，因为它怎样，我们就不去做这个事情。如果一件事情是对的，它有成本，我们也会要做。就像我们的这个健保税，或者说我们补贴这个贫困人群，不能因为它有成本，我们就不去做呀。对方辩友，还有一个事情，对方辩友，证券交易所得税有那么大的杀伤力吗？我们都知道是今年7月25号才定下的这样一个条例，那么从明年才开始开征，也就是说在这个宣导期内，先说您如何论证明年就会有那个直线下跌的情况，或者说杀伤力就如您方那么大呢？第2个，况且在现在这个宣导期内，我们有这样一份资料啊，从3月份开始，谈到这个开征，一直到7月份定下来，这个股市确实是下降的。这一点我们是不可否认的。那么在7月份之后呢，这个股市整个成交量又开始一个止跌回暖的一个状况。况且在这样一个宣导期，整个市场都可以消化这样一个这种冲击，那您如何论证之后的杀伤力是那么大的呢？我们说台湾这个公平和效率啊，我们说就像您方所说，开征这个政策它需要有这样一个实施条件。我们说从郭婉容时期到现在已经过去了15年，我们说15年啊，一个人都
可以上高中了，一个婴儿都可以上高中了。台湾市场发展的再慢，它也应该差不多成熟了，也是有进步了。况且这个证券交易所得税呢，它还在一定程度上能够调控市场。您方不是说嘛，台湾证券市场散户多呀，而您方又说了，它课征的对象是交易量10亿元以上，是不是对这种大户的这种克制，可以一定程度上控制他们操控市场的这样一种可能呢？请台上辩士停止发言。这方面有谢谢评委观众。请正一上台质询。各位好，对方辩友你好。首先，我想确认一下您方的观点。您刚刚是否说财政收入对于您方的方案并不重要？怎么说呢？我们说这个是还是不是？请问您是否提到了？对方辩友，它的根本目的是解决租税公平，而民方一点都没有提到这个问题。我方有提到啊。好，既然对方辩友不愿意回答我这个问题，我继续问好了。请问对方辩友是否了解台湾的既然我们是对证券市场收税嘛？请问您方是否了解台湾证券市场中的结构？散户占多少？机构大户占多少？小户占多少？他们的成交量又占比多少？好，对方辩友，我觉得这个问题您方刚才已经论述过，我想在场观众也有这样一个印象。况且我们说，大部分的交易市场都是一个2-8原则。请对方直接回答我问题，您是否了解过散户台湾的很多，证券市场？但是大户占了很大的交易量。对，好，这里有实际的数据是说大户有好，占您这个到。交易量也是，您这个数据也是说，其实是好。我刚才我们是达成共识的。我们进行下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是在这样的情况下，您方是不是可以？您方是否认为，如果对了大户课税的时候，散户会受到很大的影响？这方面有，我们说。这个东西我们不否认它会有一定的冲击，但是呢，您想，如果课征了证券交易所得税，对这个市场起到了一个规范的作用，长期以来是保护散户投资的，因为它相对一定程度上抑制了大户的这种投资。谈论是现在，会发生我们什么不知道。那这方面，如果谈论现在的话呢，您如何得出以后它会证券市场有那么大的冲击呢？如果我们只谈论现在的话，它已经止跌回暖了呀，对方面有。好的，首先我们刚刚已经达成了一个共识，就是说我们不能说某一个因素就是去反映了某一个他们之间跟这个数据图是没有因果关系的，只能说以此为佐证，它也许反映了。对方面有，既然这样的图没有因果关系，继续问一个问题哦。对方面有，在您方政策下，您方要不要财政收入？对方面有，我们说它的根本目的是租税公平，财政收入可能会受到一定程度的影响。对方面有要啊。要。好。那这方面有，请问您是否知道开征了这个证所税以后，会对证交税有多大的影响呢？这方面我觉得会对证交税有一定的影响，但我们一定的影响是有多大呢？这方面有这个影响我们可以承受。这方面有如何这个影响可以承受？您是否调查过台湾政府它赤字情况，它对于征税降低的这个承受能力呢？这方面有，难道因为有这样的成本，我们就不去做这样的事情？好的，这方面我无法解决我这个问题。那我现在给大家说一个数据吧，就是成交金额啊，股市的成交金额从2月份的证交税啊，从2月份的1400多亿元大幅萎缩至约600亿元，减少超过今年的数据对吧？对，是当时当下。可是2月份我们还没有开征证券交易所得税，二月份这个消息，这个利空的消息已经出来了。利空的消息出来了，我们都没有开征证券交易所得税，您如何算出这个税收金额呢？反正这方面我觉得您举了一个不是很恰当的数据啊。我们进行下一个问题，这方面有怎么理解证券化率呢？就是衡量一个市场对于证券市场的依存度吧。我方已经说过了，证券化率指的是一个证券市场的市值与它的 GDP 的比值。这方面有，您这样是想说明一个什么问题？请您给我详细解释。所以我想问一下，您方为什么认为台湾跟美国没有可比性呢？这方面我们认为具有可比性啊，只不过您出具的那个数据让我很怀疑，您为什么拿台湾整个证券市场和美国两个证券市场比率啊？我们比的是比率。您既然说要拿台湾和美国比，您为什么不拿台湾的整个证券交易市场市值和美国整个证券市场交易市值？您他举了其中2个。美国纽交所是全球第1市值哦。对，您只拿了1个，但是您说了除了纽交所还有其他的所，不是吗？对呀，那这方面您是否想拿台湾的证券化率跟韩国的证券化率比一下？我们知道台湾已经课征证券交易所得税了，您是要论证我方观点吗？
不是，我问您是否你是否认为台湾跟韩国是有可比性的呢？一定程度上具有可比性。好，所以呢，它应该开征啊。好，对方没有，我再问你问题啊。好，这个韩国的证券化率啊，韩国的证券化率它是韩国的证券化率，请您是否给我念一下？对啊，对方面我不知道您谈韩国的证券化率是怎样，但我只知道韩国现在是开征证券交易所得税。如果您也同意韩国可以和台湾作为类比的话，那台湾就应该向韩国学习，开征证券交易所得税。那对方辩友，您是否知道新加坡和香港的证券化率是多少？他们证券化率应该很高，只不过他们没有开征。而您刚才说的问题呢，是台湾应该和台湾还要高，但是他们没有征收。谢谢对方辩友，谢谢。请正三上台申论。好的，谢谢在场各位。首先要指出对方从一辩到二辩申论他们自我矛盾的地方。虽然这个事情好像应当在结辩的时候才做，但是我实在是想现在就指出来，因为矛盾太多了。因为正方一辩在申论的时候，他明显提出他方谈的是一个价值，就是这个具体方案我们不讲。三辩在质询我方二辩雄辩同学的时候，却又拿现行的这个政策构架在跟我们讨论。那也就是说，他方一辩没有承认这个构架，他方三辩承认了。当然，三辩承认是一件很好的事情嘛，毕竟我们有一些务实的东西可以来谈一谈，这是一个良好的开端。好，这是第一点矛盾的地方。第二点矛盾的地方就是，对方的二辩在申论的时候告诉我们，他方制度的最大的好处是公平。他说财政收入不重要，这句话想必在座各位都听到了。然后他方一辩的申论稿说呢，他方的利处是两个，一个是通过收税实现收入，然后再靠政府去补贴。那您方到底要不要收入？要不要补贴呢？我方有点困惑哈。那这些问题呢，可能您方三辩会解决一下，希望能够听得到。那么刚才我方的一辩在质询的时候提到了一个数据，说证交税由1400亿，可能就是证所税开征以后，证交税会由1400亿下降到200亿，影响到财政收入。那么由这个数据可以看到，台湾政府小，而且小而穷，它的财政收入年年下跌啊。在和一般国家比的情况下，它的财政赤字率相当的高。如果您方的政策冲击到了证交税的征收，那您方收入的目的也达不到，公平的目的也难讲哦。那么我们来看一看，既然对方三辩承认了这个现行制度的框架，那就由这个框架来切入喽。那么这个框架存在3大点的问题，在可行性上解决不了，不应当开征。第一点就是课征的技术问题是难以解决的。比方说你在买卖证券的时候，不同时间买进的成本是不一样的，大家应该是达成共识的。那么不同时间买进，同一时间卖出，不同时间买进，不同时间卖出，怎样去计算所得呢？您方如果给不出的话，那我要怎么课税啊？这样课税的问题都解决不了，你又谈何去课呢？这是第一点的问题哦。第二点的问题是在推动证所税制度的时候，就像我方一辩质询时候提到的，对证交税有冲击吗？对其他的财政收入有冲击吗？会冲击到市场吗？你其他配套的政策要不要变动啊？比方说证交税的政策、资本利得税的政策要不要变动啊？这些不仅仅说一个政策抛出来，我的事情解决了公平，带来了收入就完事了。你要从本着负责的态度，要考量其他政策要不要相应的变动。这在台湾应当称之于包裹立法。那包裹立法成本是相当高的，而且要考量现况到底是怎样的。对方辩友如果不考虑包裹立法的话，单告诉我们一个证所税就解决所有的问题，我们能幸福吗？这第二点。第三点就是台湾的税收优惠政策太多了，所以有最低税负制的出台。那么这些过多的优惠政策呢，侵蚀了原有税制的公平。在一个不公平的税制下，开征一个新的税收，要达到公平的目的是很难的，因为税制原有就不公啊，再加一个税，它的影响又不可估计。所以，如果要解决公平的目的，不是说先开一个新的税，而是就现有政策下不公的因素进行检视，并且来探讨修正。
因此呢，我们讨论一个政策辩题，就让对方3辩，他承认这个政策，那就要在现况下来检视台湾的情况怎样，外部的环境怎样，政策出台以后的影响会怎样，要怎样去做，这样才能够。所以我方从3点论证了台湾不应当开征证券交易所得税。谢谢。请反一上台质询。对方辩友你好。方辩友你好。您刚刚给我们看了这样一个杂志是吧？您可以给我们说一下这个杂志的出处吗？好，没有问题。这叫什么杂志啊？这个杂志叫做《天下》的，在台湾应该蛮出名的。然后它的数据来源是IMD， 应该是 International Monetary， 是一个国际性的调查组织，很权威哦。国际性的调查组织认为台湾是小而穷的是吗？不是国际调查组织认为，是国际调查组织通过数据来说话。他通过数据认为台湾是小而穷的，是和谁进行对比？它又小又穷吗？不是台湾小而穷，而是台湾政府小而穷。就是台湾政府通过税收方式收到的钱很少，不够用，导致了财政赤字。请问对方辩友，台湾政府跟我们今天探讨的这个证券交易所得税征收有什么直接的关系吗？政府是大还是小，跟我们征不征税有关系吗？对方辩友，难道政府大了，我们就应该少征一点税；政府小了，我们就应该多征一点税吗？对方辩友的问题很长，但是我的回答只有一句话：因为税收是政府在开征。所以说它跟它的大小和它的贫困有关系吗？因为对方辩友一直在拿它的财政赤字来给我们讲解这个问题。我还是一句话来回应你：政府如果很穷，现在收不到税，政府可能会倒台哦。会倒台，所以他就为了多征税而开征证券交易所得税吗？是您认为他是？您认为是这样吗？对方辩友，您误解了我的意思。我方的意思是说，证所税开征以后会冲击到证交税，证交税冲击以后会财政收入减少，会导致政府职能不能有效的行使。对方辩友，您认为它会冲击到证券交易所的证券交易税？那多大程度的冲击到证券交易税？几年内冲击到？1400亿降到200亿新台币。哪一年？今年，2012年的数据，我方一辩那里有。我们现在还没有开征证券交易所得税。对，就是没有开征，仅仅是一个利空的政策放出来以后，冲击就这么大。对方辩友，如果这个政策实际执行的话，它对基本面、对股票市场的打击可想而知。实际执行的可想而知。对方辩友，这您只是一个您自己的主观臆断。再者而言，我刚刚已经讲了，我们讨论的是一个长期和发展的问题，我们不能仅仅短视的看到它目前会对它进行一个小小的冲击，而我们忽略了后期的时候，它其实是一个上涨。那对方，您说。好，对方辩友，终于容许我解释一下了。那后续的有没有问题？您方3辩可以再说。那我方现在说的是，一项政策如果短期之内造成冲击太大，它可能活不到长期，它就会被立法院或被政府废除掉。这个意思你应该了然。您认为政府废除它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它冲击太大了，我方从1辩、2辩到3辩。如果说它现在冲击太大的话，为什么我刚刚我方2辩指出，现在股市已经止跌回暖了呢？对，股市只是一个方面，那财政收入呢？这是您刚才立论告诉我的。那公平呢？这些事情都没有解决，所以说它不应当。对方辩友也认为应当解决公平的问题。您认为不征实现公平了？不是，我说不征实现公平，我是说征了以后也实现不了公平，因为您方的方案本身就有问题，而且在台湾的现况下解决不了。对方辩友，您说我方的方案讲得很清楚。您说我方的方案本身有问题，那请问是不是财政政策可以根据现实情况来进行调整呢？这个是没有问题的。所以说我方的方案其实还是有可以调整的地方，也并不一定马上要把它废除掉，对吧？对，调整是可以的，但是如果把一个政策换成另一个政策，不叫调整，叫做更换。对，我们说法律条文，包括您的税率进行调整。我想要表达的意思只有一句话，就是您方的制度放在现况的方案下，不是大脚穿小鞋，而是根本都穿不进去，相当于是一个动物的脚穿到一个人的鞋子里穿不进去。好，根本穿不进去的证据在哪里？因为我方已经说得很明白，股市不行，经济不行，股市不行。您所说的股市不行，是说它的成交量，还是说它的股指啊？对方没有。我方一辩那里有数据，就是从去年12月到今年4月，台湾的股指是持续走低的，那个数据您方可以拿去检证。对方辩友，您说的是1月和4月，您知不知道在今年的7月25日，我们才最终确定了这个方案，而7月25日，当大家明确了具体的方案是什么，法律条文是什么之后，消除了大家的疑虑，它就开始止跌回涨了呢？所以对方辩友仅仅是采取了一个非常片面的数据来哄骗大家呀。那对方辩友，这是您向我提问好像。应该是。那对。
所以我给您讲清楚这个道理。再者，对方辩友，您认为现在不开，应当什么时候开呢？我方就是说现况很好，从来都不用开，现在不开，以后也不开。您认为或者是这样说吧，您刚刚以后开不开我们不知道，但是我方就是说现在不应当开，就是基于当下，就是现况 OK。您认为现在经济情况很好，那为什么您刚刚还说股指现在下跌的那么严重，成交量也那么低？岂不是和您正方一辩的？观众应该听得很清楚，我方什么时候说经济很好？我方您刚刚所说的呀，对方辩友。我方说的是后金融危机的时代。好的。对方辩友很明确，您刚刚请台上辩士停止发言。谢谢。请反三上台申论。好，谢谢主席、评委和对方辩友。那么在申论之初，首先应对方辩友之邀，我也要举出对方辩友在申论之中的矛盾之处啊。对方辩友今天说有很多矛盾，对方辩友一方面认为今天的正所税不公平，现在的税率设置不公平；另一方面又认为现在的正所税的税率设置已经对市场冲击很大。但我们知道这二者是矛盾的。第二个矛盾，对方辩友认为现在对台湾而言财政收入很重要，但另一方面，对方辩友又认为现在正所税征的不公平，就税率低了。那如果认为财政收入重要，民方不应该是说降低税率，而是提升税率。对方辩友第三个矛盾是技术性的矛盾啊。对方辩友说我方不知道正所税的条文，但对方辩友也不知道什么叫设算所得啊。对方辩友也不知道这10亿元是一个累计卖出的指数啊。对方辩友其实今天还有很多问题啊，就比如说台湾政府小而穷啊。不过这些问题都在其次，首先来指出对方辩友最大的一个问题。对方辩友今天最大的问题在哪儿呀？对方辩友最大的问题在于，他没有说明我们为什么不征的是正所税。我们为什么要不征正所税？我们为什么不去停征交易税呢？对方辩友，台湾这么多税，我们为什么偏偏挑了正所税不征呢？对方辩友这个问题的出现有一个很复杂的过程，我给大家理一理。对方辩友首先否认了一件事情，他否认了正所税的积极作用。我们说正所税作为交易税，它比流转税有它的优势。租税公平的原则、量能课税的原则以及中性原则，对正所税而言都体现得更好。当然，大家都是专业人士，我也就这3个原则不再解释，这是前提，但对方辩友没有承认。现在我们征正所税，应该说从税理上是一项进步，对方辩友不承认。再者，对方辩友混淆了一个问题，对方辩友今天的意思是台湾的经济形势很困难，经济形势很困难要怎么办呢？要不征正所税。请问哪一个国家解决经济问题是通过不征税而直接实现的呢？如果对方辩友的这个问题能成立，我们是不是所有的税都不要征，台湾经济就发展好了？对方辩友这种根属性的问题，直接导致了解决力上的问题。所以说不征正所税对经济有多大帮助，对方辩友也没有说明呀。所以说，如果即便对方辩友可以说不征税促进经济的发展，那我们为什么又要停征的是正所税，而不是交易税或者其他的税呢？对方辩友这个问题也没有解决啊。其实我们说正所税针对的不是一个征正所税不是为了促进经济发展，它解决的是租税公平，是规范市场的这个问题。它可能对经济发展有一些不好的影响，这是它的副作用。但我们不能说一个药有副作用就不吃药。那最后这个问题就落在这个药的副作用有多大？对方辩友这个问题也没有说明白。对方辩友一开始说的是，影响很大，但我们知道正所税根本就没有征，那这种影响之大是从何而来呢？第二个问题，对方辩友说影响很大，这种大的影响有多少是因为正所税呢？我们知道现在台湾的股市受很多因素的影响，正所税在其中影响了多少一部分？对方辩友也没有说明。再者，对方辩友一方面说细则很严苛，但我们刚才分析之后也看到细则不是那么严苛，那为什么又有这么大的影响？这其中不是矛盾吗？对方辩友这些问题，我觉得是希望对方辩友在3遍的结辩中也帮我解答一下啊。那最后对方辩友提出了3个技术问题，我觉得这3个技术问题都不是技术问题。第一个技术问题是时间问题，我们现在是电子计算，有什么时间问题呢？随时可以计量。第二个技术问题，对方辩友提出了说
有冲击就变动不好意思啊，我第二个问题可能没有记清。对方面有第三个问题，认为是台湾的税收体制原有就不公。那为什么台湾的税收体制原有就不公？对方面也没有说明，说因为优惠多，税收体制原有就不公。那对方面有的意思，台湾现在的税收体制这么烂，更应该开征正所税来规范税收体制呀。这就是我的问题，希望对方面有在下面的结辩中进行解答。谢谢对方面有，谢谢各位。请正二上台质询。这位朋友您好。好。这位朋友刚刚说的问题太多没听清楚，那我还是想，我先问这方面有一个问题，今天我们讨论的是正所税还是正交税？正所税啊。好吧，那所以我们不谈正交税，我们来谈正所税。对方面有，我们说讨论的是正所税，但你并不能说要讨论正所税就废除正所税。不要那么激动吗？再听我一个简单的。谢谢对方面，谢谢。那这方面我刚刚一辩说我们答的是价值，说正所税应该开征，现在2辩和3辩好像给我们打的是具体条例。那这方面我请问一下，今天您到底是要打价值还是打条例？我们是依对方辩友的意思，既分析价值也分析条例啊。那我们就来看依我方辩友的意思分析下条例喽。好啊。那这方面我刚刚是不是有提到说，现在条例好像也有不太好的地方，我们要先有再改进。这方面有，我们永远没法说条例已经好了呀。对对对，所以就是这方面我还是觉得应该先有再改进，对吗？而且这方面因为我们现在这个条例也不太好。这方面有，我们说条例有改进的空间。是不是这方面我刚刚说了先有再改进？先有再改进，对对对。好，先有再改进，这个税就应该征收。但是据我所知，中国大陆1988年说要征这个沿袭税，就是对你的这些餐饮消费征税，因为富人嘛吃饭吃得多。但是这个税很好啊，因为要调节公平，你富人凭什么消费这么多啊？你要消费我就征你税。可是这个税种是好的，但是好像据我所知，2000年就已经停征了。那对方面有的意思是说，正所税今天是好的，然后就可以征，那为什么沿袭税停征了呢？依对方面有刚才的意思，我们说的是现在，对吧？我们就说现在应不应该开征啊？再者，现在开征不代表不应该调整。所以对方面有的意思说，没事儿，今天我开征了，我像沿袭税一样，先开征2年以后我把它停了，对不对？对方面有，你听我说完。我们知道美国的正所税也经过了8次调整，对吗？那你认为美国是不是应该在第4次调整之前就把它停掉呢？所以对方面今天告诉我说，没事儿，今天我们先征着正所税，对方面有再者啊，然后我们的中小股民就慢慢接受这个。对方面有再者，您说现在的调整好，我来问你一个问题，你现在好，谢谢。现在要说现金条文对吗？对啊。然后你说起征点是10亿总金额的话，应该是只针对大户课税对吗？这是它其中的一条。您是想就是针对大户课税是想降低它的影响对吗？您觉得这个影响很小对吗？这方面有，这是2方面的，针对大户。好，那我就想请问您这个条文的10亿元是针对大户课税，您觉得没有影响到中小散户对吗？这方面有，我没有说没有影响。对呀，这方面有，这怎么能对呢？这方面我都承认了有影响哦。这方面有，我说不对，你又说我承认了，这我不太理解。那就您觉得有没有影响嘛？您刚才的问题就是您对这些大户征税，您觉得对中小散户有没有影响？有影响啊！对啊，这方面都说有影响。对方面有，那您这种影响叫什么影响？对方面有，您不能挖个坑总让我往里跳。没有挖坑啊，我们来看一下影响。什么影响？对啊，什么样的影响啊？您听我说好啊。虽然是我质询，但是我还是很想澄清。就我方一辩刚刚提到说，大户它占比了40%几，就1%的人征税40%几。而且中小股民，我们刚刚说，这方面有提，什么叫1%的人征税40%几？是1%的人，但是他成交量、交易额占到40%几。就没有知道中小股民的羊群效应吗？知道呀。对，知道。对啊。那所以你对大户征税，大户跑了，那羊群效应就他们都跑了，我为什么不跑啊？对方面有依您的意思，这连量能课税的原则这么征体现的都不够呀。对方面有刚才说，这征的低啊，量能课税原则不够呀。量能课税的原则在10亿这个地方显现的不够吗？对方面有的意思是显现的不够，对方面有的意思是显现的不够。我就觉得对方面有方案不好啊。那对方面有，您认为10亿显现的不够，又说10亿把大户挤跑了，您又矛盾了。对方面这个不是矛盾，是您征税的人群很小，收入很小，但是您影响范围很大，这个不叫矛盾哦。那您刚才已经说过，这10亿元以上对量能课税的原则体现的太弱，体现不出公平，这可是对方面有说过的呀。对方面您不要反质询我，谢谢。我没有反质询啊。您又反问句了，我不好意思没感觉到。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对方面我刚刚问了好多问题，对方面有说到说今天，
对，就是您说的10亿征税哈，您又要调节收入分配，可是我方说你正交税影响那么大，你又收不到钱，你怎么分配啊？对方面有，我们就是依对方面有的意思，我们也不想对经济的冲击太大，所以才这么定的呀。好，谢谢方面。今天我也不想对经济的冲击很大，所以我10亿元才征税，所以我真的税收也很少，而且我还要影响交易税，那我还要2次分配。应该向我提问。对，我还要2次分配。我的问题就是，那你的2次分配的钱从哪里来？对方面有，我没有说我征这个正交税就一定要2次分配呀。我有钱就分，没钱就不分。难道我征税就是为了2次分配吗？好奇怪的论点，谢谢对方面。客气。在此告一个段落，本席宣布将于铃响3分钟后由正方先行结辩，请按铃。请正方上台结辩。好的，再次问候在场各位。比赛进行到这个时候，说的点太多了，梳理一下会比较好一点，因为点比较多，我就挑重要的来讲。首先对方面有今天3个辩手之间的点很多啊，但是是不是有矛盾，配合怎么样呢？
我方刚才申论的时候已经指出来了。他方说要征正所税，一辩说到了要收入，要有财政收入，然后实现再分配，要实现公平。他方二辩说不要收入啦，要公平就好。他方三辩又说现行的制度既能够解决